2.5号珊瑚乐贝，看看这2颗珊瑚乐贝，得老大了，我看。我听这里头有个动静，我寻思谁呢？看看这秧可老胖了，得老大了。那这秧可够粗的了。啊，这有这么棒是吗？这秧？嗯，能大不？应该是得老胖了。哎，看这还有一个秧头呢。啊，3个。嗯，3个秧。我听这丫当啷当啷，我寻思谁在这里干啥呢？这上这壳子里面啊，这珊瑚乐贝现在大了，能着了。来，抠点珊瑚乐贝吃。你刨多些了，哥，你都给我1个呗，到时候给我2个呗。都要吃，我能给你1个。哎呀，给我1个呀，给我1个也行，给挑大的给我1个，回家我拉茬，就我1个人。行，挑大的给你1个啊。哎呀，这个大不大？好像挺大呀。啊，它底下好劈叉了，好像。我这家真不小。看看，嗯，这个呀，这味儿真好闻呐，老香了。嗯，现在这野生的珊瑚乐贝不好碰啊，老少了，老少了。嗯呐，也可难找了。这回家拌着吃可好吃了，是吧？拌着吃老香了，我也愿吃拌着吃。这好像是2的，能薅了吗？再刨刨，别薅折了，别瞎了。我看看啊。哎呀，哎呀，这树根子，哎呀，这薅出去了。哎呀，还出来了。哎呦，这家真大，好不好？哎呀，这珊瑚乐贝真大，看。哎呀，真不小。这根大了，这根就给你吧，给你1根。哎呀，那太谢谢哥了，我这真的我这惦着好几天了，我就想吃这个。拌着吃。哎呀，看看好不好？啊，这秧也粗啊！啊，看看，哎呀，哎呀，这玩意儿一说长得像人参似的，真有点像，2个腿儿哈。啊，哎呀，真不小。见不？家人们有喜欢小花的采山生活的，给小花点个爱心，加个关注，谢谢了。